那 TFBOYS， 你们对在场的所有的练习生除了天宇兄弟其他那几位熟悉吗？熟悉啊。熟悉，那我随便点一个，你叫他名字好不好？可以啊。红衣服那个是带着名字的吗？程程啊。全名呢？上面都写着吗？全名上面都写着名字。冯程程。好，所以今天呢这个游戏是特意为你们相互熟悉而设计的，就叫恶魔的果实。耶，触摸。恶魔的什么？恶魔的果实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游戏规则。抓鬼大作战游戏规则，全员必须在 TF 少年购节目标志内进行游戏。游戏开始时，戴上鬼面具的成员必须在指定游戏范围内捕获其他成员，抓住后只能通过手摸方式进行成员辨认，直至辨认成功，游戏计时停止。被抓住者成为下一轮游戏的抓鬼人。游戏总计进行五轮，用时最少者则是游戏的获胜者。王俊凯，嗯，你来当鬼吧。我看一下，小陈、陈陈、小陈陈。小艺，哦，程程是吗？哦，小凯用13:47，小凯我问一下你们是怎么猜出来的？师兄好厉害。因为我感觉到他跟我原来是同一班十八生。开始。好快哦。程程用时27秒。厉害厉害厉害，好吓人的鬼面具，太厉害。是怎么猜出来的？我似乎听见他笑了两声。所以是通过声音吗？这是同一款洗发水的味道。觉得有些人真的是在自寻死路。帽子一共花了58枚。
子。我今天抽。哎呦！现在让我跑国了。是谁？小陈真。我的妈！耗子。是吗？耗子。过来。小陈陈一共用时1分23秒。什么感觉？明明之前抓住王源上跑，就被又被小陈真给反杀了。明明之前都逮到王源。好的，那么我们看一下五轮比赛之后，我们这次的 King 就是。晨晨27秒，晨晨恭喜一下。